好好，你们都别吵。这位老太太啊，拜托帮我布置这些可爱的鸟儿，我去买点鸟饲料啊。Hello， 你们好啊。呵呵，本世纪最强、最伟大、最不可能、最不可思议的小鸟音乐指挥家要上场喽！你们这些人准备大吃一惊吧！好了，本指挥家已经就位啦。来，鸟儿们，听我的指挥，注意喽！预备，开始！这边惊人我这厉害！真想不到它有特异功能啊！哎呦喂呀，这个囡仔还真搞了！干得好，干得好，厉害厉害啊！这些小鸟你要不要买回去啊？你这是去做爱啊？给你拍拖啊？这唔知是真的还是假呢？